顺丰快递啊，买的那个鸵鸟苗到了，看一下，在这里，活的，还行。这个箱子太大了，前面放不下，放在后面吧。这样也可以骑回去了它很热的，鸵鸟应该不怕热吧？偷来的消息，那个人是你，这么多年你杳无音讯。时间的橡皮擦掉了记忆，但我迟迟却没有忘记你。秒针的声音滴答转不停，我的心里住着一个你。流过的泪滴全都因为你，原来是这个是非洲鸵鸟苗啊，听说长大了能长到1年能长200多斤，然后它的价格的话是2只700多，300多一只。吃的东西就是和那个鸡鸭鹅是吃的一样的，就是搞点青菜叶子，搞点那个粮食啊之类的都可以。但是小的时候给它喂点饲料吧，它也不喝水，就在这里吃。鸵鸟的话有2种，有澳洲鸵鸟和非洲鸵鸟。澳洲鸵鸟它长不大，只有100多斤，长大了。澳洲鸵鸟是3根脚趾，非洲鸵鸟是能长200多斤的，它是有2根脚趾，它的脚趾不一样。大家觉得怎么样？主要是奶奶她没吃过鸵鸟肉，我今天就前2天就下单在某音上面买了，到时候过年了应该能长到100多斤吧，100多斤的话就可以吃鸵鸟肉了。他们好多老人家都没有吃过的，村里面。给大家说一下这个鸵鸟的价格，如果是过完年2、3月份、3、4月份的时候就特别贵，估计要500块钱一只。到6、7月份就是产鸵鸟产的比较多嘛，就天气热了就便宜一些，基本上都是200多、300多左右，几乎不会超过400。所以说挑这种肉，而且夏天的话更好养一点，因为没那么冷，不用给它搞那个保温措施。哎，你兄弟伙嘞？怎么进屋了？这个鸟它不太怕人，别到处拉屎啊！这个鸵鸟它是群居动物啊，所以说买的话至少买2只要好一点。如果买1只的话，它会很孤单的，像我老黄一样。所以说要成双成对的，毕竟是群居动物啊。而且这个是鸵鸟的话，被驯化的应该时间不长，估计长大过后有一些野性。我现在它不怕人了。要干嘛？给我按摩一下。闻一下主人的气味，好吧？闻一下，香不香？香不香？香吧？熟悉一下我的气味，以后我就是你们2个的主人，知道吗？晚上的话，就把这2只小鸵鸟啊放在这个屋里面来。这个屋里面不要有玻璃、铁丝、钉子啊，还有木棍、木头这些小树枝这些，因为鸵鸟它不挑食，它只要能吃下去的它都能吃。如果吃到玻璃或者铁丝过后呢，那基本上它就会挂掉。开个箱啊，买了一个孵蛋的孵化器。看一下，我还没用过这个的。哎呦，孵化器只20多块钱，27块是多少？27块吧。然后是用电的，这个可以孵鸡蛋呐、鹅蛋，还有鸟蛋呐、都可以孵。鸵鸟蛋的话，应该孵不了吧？这个箱子太小了，还没用过的。这怎么弄的？插电的。
的话用那个30度的那个温水，先温点儿，那个天就足够。回锅也要10几天小干。哎！那个温度的贴在这个圆圈这个位置，这样的话它的水温都能保持那个温度，自己也看得到。那个孵化箱啊，在升温要升到37度，37.8度，然后趁这个时间炖个汤，煲一个汤。这个汤给奶奶喝吧，我的话不怎么喝汤的。煲点这个玉米汤。看一下，这个是那个孵化箱的温度啊，鸡鸭鹅它们的温度是差不多的。还有这个鹌鹑蛋也是37.8，这个是鹌鹑蛋呢，在网上买的种蛋，这个很便宜的，10来块钱，放在里面。鹌鹑蛋是孵化18天，刚才看的那个说明书。哟，掉了一个，我靠！哎呦，不要掉，直接倒里头。这个是那个芦丁鸡，这个蛋非常的小，把它弄出来。芦丁鸡的话，它是这种啊，特别小，就是那个鸟蛋嘛。2、4、6、8、10，12个。鹌鹑蛋的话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，都差不多的。准备搞生活了，今天来吃这个小鱼，还有一个黄骨鱼。这个大的还是挺大的。用这个姜片呢，给它腌制一下先。再来点料酒去香增鲜，多来点料酒。腌制10分钟，然后再码那个生粉。腌制的时候一定要用右手啊，给它搅拌均匀。还有这个姜片，姜片的话是去腥味的。这个鱼的话，直接搞点盐，然后用右手啊继续抓一下。直接倒入生粉，用那个红薯淀粉也可以啊。今天用这个生粉吧，生粉放很久了，把它用掉。油温70%，刚好在冒烟了啊，就可以开始炸了。炸的时候先炸这个大一点的。炸的时候要注意啊，这个油别搞在身上了，不然就非常的酸爽啊。这个鱼啊，炸到这种金黄色的时候，先打出来备着。油温升高，直接复炸。这样的话，它的鱼就更加的脆一些。自家吃饭就没那么讲究啊，还是要摆一下盘。最后撒一点辣椒面，再来一点这个芝麻。这个小鱼已经炸好了今天这么好的小鱼，就不喝了吧。再喝一个汤，2个大骨头，一人一个。
今天简简单单吃2个菜呀，一菜一汤。然后的话，这个下酒菜吧。本来不想喝的，不过这个也下不了饭了，只能喝一点了。先走一个吧。酥汤，锅汤，我吃一点，你爱怎么？哎呀，先尝一个这个小鱼干，哇，好脆啊，一点刺都没了，炸脆了。他就是那个炸它的煮汤，那个吃起都没得吃哎，炸它就没看一下这个鱼是真的脆啊，一口酥脆，然后一口皮水，再来一个，这个刺啊都被炸脆了，去哪里买小点呢？小的，我去哪里啊？差不多的来，我也来用，我也碗我装不下哟。装那个。只放了盐，原汁原味。这个煲汤的方法有点像广东那边，叫靓汤。汤的话叫靓汤，人的话叫靓仔。有点烫，有点烫。那么还是吃鱼要好一点的，这个太烫了。董卓今天又有大骨头啃了，天天都啃骨头。这小鱼干特别酥脆。